陈泽野的一句 free relationship， 江青离当了5年的秘书兼床伴。床上，他们做尽亲密之事，但床下依旧是最为严苛的上司和下属。终于在江青离28岁生日的那天，他有些倦了，他向陈泽野提交了离职报告。办公室里，陈泽野穿着白色的西装，袖口微微卷起，露出好看的肌肉线条，手腕处是铂金色的百达翡丽，将他整个人都衬托得很贵气。下午3点，港城的项目落地，晚宴上的宾客名单再次核对。明天早上7点，我要去香港进行剪彩。衣柜里深灰色的西装提前熨烫好，搭配的黑色领带今天送到干洗店清洗，晚上8点前拿回来。陈总，江青离打断了陈泽野的絮念。我想离职。盯着屏幕的陈泽野终于将视线移到了江青离的脸上。江青离是典型的江南美人，唇红齿白，整个人看起来很是温婉。理由？修长的骨节敲了敲桌面，清脆却有力。江青离深吸了一口气，强迫自己的视线直视陈泽野的脸。陈总，我要回去相亲了。可能觉得江青离说的是笑话，陈泽野嬉笑了一声。青离，我说过我们是 free relationship， 是平等关系。你想结束随时都可以结束，你用不着用这么蹩脚的理由。最近公司忙，下个月给你涨薪，就不要再说什么离职的事情了。说到底，陈泽也只是觉得江青离在闹脾气，但只有江青离知道他是认真的。刚出办公室就接到江母的电话：李，离职手续办得怎么样？办好了就赶紧回来吧。你二姨给你介绍了对象，是个医生，工作还稳定。江青离没有说话，只是顺着视线望向陈泽野的方向，而江母似乎察觉到他的情绪。李，听妈说，你们是2个世界的人，早点分开对你好，别再跟他纠缠不清了。酸酸的，喉咙口就像是有什么东西堵住了一般，眼眶渐渐湿润下来。知道了吗？挂断电话的下一秒，陈泽也就从办公室走了出来，剪裁得体的西装将他整个人都衬托得十分清俊修长，领口处随意散开的扣子更添了几分慵懒。他的视线定定地落在江青离的脸上。收拾一下，晚上5点陪王总去吃个饭。车内，陈泽也发现江青离兴致并不高，自然而然地想到今天中午发生的事情。家里催婚。江青离扣着手指，近乎木讷地点了点头。陈泽也反倒是笑了。这还不简单？随便找个男的去见家长，说是男朋友，自然就不催了。陈泽野的眼睛生地很好开，微微上挑的丹凤眼显得风流又薄情，而江青离就是看着他的那双眼睛生出了妄念。陈总，要不您陪我去？车内足足安静了有5秒钟，随后陈泽野的一声笑打破了这份安静。青离，你开什么玩笑？车稳稳地停在饭店门口，江青离脸上片刻的失态，转瞬间又变成挑不出一丝差错的职业化的笑容。是个玩笑，抱歉陈总，您不要生气。7厘米长的高跟鞋踩在地面上，清脆而不拖沓。包厢内已经酒过3巡，作为一个合格的秘书，江青离基本帮陈泽野挡了一大半的酒，纵使酒量再好，人也开始晕乎乎的。一只肥腻的手悄无声息地摸上大腿。原来陈总身边还有这样的美人啊，陈总真是好福气啊。江青离脸色不变，不动声色地把腿挪开，求助的视线望向陈泽野，却也只能看到右耳上在灯光下闪烁着的耳钉，以及嘴角那抹若有似无的笑。王总喝得开心，我去趟卫生间。门关闭的瞬间，王权就已经迫不及待地压了上来，开始撕扯着他的衣服。好妹妹，小美女，你可想死哥哥了？跟陈泽也要了好几次，他都没有答应。这次哥哥可是下了血本拿城南的一块地皮来换的。江青离挣扎着，看着尚未关严实的门缝处停留的黑色身影，只是觉得讽刺。陈泽也，救我！尖叫声被捂在嘴里，王权的整个人都压了上来。江青离，你不会以为姓陈的真的会来救你吧？今天这饭局就是他专门安排的。听说你还跟了陈泽也5年，他还真是好狠的心哦。门口的黑影动了动，还掩着的门缝被彻底关上。男女力量悬殊，在江青离险些要绝望之时，他抓住了身旁的一个啤酒瓶，然后对准姓王的那人的头狠狠地砸了下去，鲜血顿时间就流了出来。王权一闷声倒在地上，江青离吓得手止不住的发抖，倒在地上缓了好一会，才终于离开了饭店。便利店门口，江青离买了包烟，颤抖着手点着打火机，可偏偏点了好几次都没有点着。醉酒再抽烟，明天可是会不舒服的。江青离抬头望去，一个穿着套头卫衣的男人正依靠在门框处，好整以暇地望着他。专业医生的建议，喝点蜂蜜水，
会更好受。神经病！江青离咒骂了一声，踩着7厘米的高跟鞋扬长而去。第二天闹钟响后，江青离头疼欲裂，但还是撑着化好妆来了公司。刚到公司，一个约莫20岁出头的女孩迎面朝着江青离泼了一脸的红墨水。奸人，你敢勾引我爸！在场的所有人都被这一幕吓了一跳，红色的墨水顺着脸颊一滴一滴的落了下来。还没等江青离反应过来，那女孩就拽着她的头发狠狠地撕扯了起来。来，你们都来看看，这个不要脸的贱女人，勾引我爸，想当小三上位，我告诉你，没门儿！江青离，你们公司的吧？陪酒都陪到床上去了。女孩没闹腾多久就被赶来的保安架走了，走之前嘴里还骂骂咧咧。江青离颤抖着双手来到卫生间收拾，身上脸上都是红墨水，显得狼狈极了。他从口袋里拿出手机，颤抖着手想拨打报警电话，一双手却突然按住了他的手机屏幕。王权被你打得进医院了。没有关心，眼里全是对江青离破坏这次合作的不满。江青离望着那双在动情时会迷离失焦的眼睛，此刻却全是冷漠，陌生的连他都不认识了。我们跟王权的合作已经吹了，如果你执意报警的话，会让公司陷入舆论的风波。成年人的世界讲究的是利弊。再说，你昨天也没有吃亏，这件事就算了。江青离只是觉得可笑，他冷笑了2声，盯着陈泽野。滚！回到工位上后，江青离从抽屉里拿出离职报告，再次确认信息时，怕是连陈泽野自己都忘记了，当初他曾经哄骗陈泽野签过一份合同，陈泽野连看都没有仔细看，而那份合同正是离职申请。最后1个月，等他完成所有的交接手续后，他就可以离开了。办公室里，一张黑卡丢在了桌上，坐在椅子上的陈泽野视线都没离开过电脑。昨天的事情是我不对，卡里有20万，你去买个包。还有，今天晚上老地点等我。江青离拿起桌上的卡，这些年陈泽野早就已经习惯了用打个巴掌再给个早吃的方式，或许对他来说，一个秘书既能解决他的生理需求，又不会给他造成麻烦。江青离拿起桌上的卡，愣了足足有3秒钟，然后毫不留情地折断。陈总，游戏结束了，既然是 free relationship， 那么我想结束就也能随时结束。江青离走出办公室，身侧的口袋震得不停，打开一看，手机上全是18888的转账，没有一句话，只有转账。江青离笑了，此刻只是觉得他好像是陈泽野养的一只狗，但工作还要继续。仅仅2个小时，江青离就已经调整好状态，挑不出一丝差错的汇报着方案。这次的方案主要从2个方面开始落实。一声声的惊呼声打断了这次的汇报，江青离猛地转头，才发现自己做好的 PPT 变成了一张张大尺度照片，视频中令人血脉喷张的呻吟声传出，江青离浑身的血液瞬间都冷了下来。视频中的主人公正是自己。这5年来，江青离只跟过一个人，就是陈泽野，而陈泽野在床上向来恶劣，总是哄骗着让他拍一些照片，说他自己珍藏着看。我去，这不是江秘书吗？看不出啊，他原来这么骚。表面上装纯，原来背地里玩得这么花。不过这身材还挺好的，前凸后翘，平时还真是看不出来。我说他这几年晋升怎么晋升的这么快？原来是床上功夫好，爬床爬这么利落，看来没少干这种事情。江青离不知道他是怎么离开公司的，整个人脑子都混乱的不像话。他哆嗦着手凌乱在风中，只是麻木的不停的一根又一根抽着烟。尖锐刺耳的电话声打断了他的思考。你个混账东西，你都干了什么？你爸都被气得脑溢血住院了。江青离脑子里的神智轰的一下就断了，匆匆赶到医院时，迎面就被江母扇了一巴掌，右边的脸生疼，发丝凌乱，喉咙口都翻涌着血腥味，眼看着江母都要气得险些昏过去，江青离立刻扶住江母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。妈，现在重要的是爸的手术，医生怎么说？突然脑溢血需要开刀，手术费用预计需要150万。好在江青离这些年也攒了不少钱，凑出手术费用并不算难。手术室门口，江青离坐在椅子上，整个都是木木的，身旁的手机响了又响，是一条匿名短信。江青离，识相的就离陈泽也远一点，不然这些照片可不是发在你父母手机上这么简单了。听说叔叔都气得脑溢血住院了，不知道他要是看到更加劲爆的，会不会气得直接就挂了。江青离整个人都气得在颤抖，他直接将号码打了过去，喉咙口都啐着血。别动我爸妈。电话那头轻轻笑了2声，来见我，我们好好谈谈。咖啡店里，周书毅一身香奈儿套装，脚踩 Miu 最新款的靴子，整个人看起来都十分贵气。你还不知道吧？下个月我和陈泽也就要结婚了，结婚后他的钱就是夫妻共同财产。
我可不希望他拿着我的钱去外面养三。他之前在外面怎么玩我不管，但是现在要结婚了，我劝你识相一点。这段开放性关系开始之前，陈泽也就向江经理表示清楚，如果要结婚就提前断干净，绝不当第三者。但如今看来，陈泽也压根没有把这件事放在心上。江青离，我见过太多想飞上枝头当凤凰的，但没有一个成功的，他们的下场比拔了毛的鸡还惨，不信的话你可以试试。还没等江经理反应过来，一杯咖啡就直直地泼在周书义的脸上。与此同时，一声惊呼声从身后传来：“江经理，你在干嘛？”是陈泽野，他飞快地推开江经理，一个巴掌径直扇在了他的脸上。道歉。江经理捂了捂发烫的侧脸，眼神却是倔强。陈泽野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23岁，大学毕业的那年，江青离就进了公司。他还记得在酒局被恶意灌酒时，陈泽野带笑的眼睛。小姑娘不会喝酒，我替她喝。他会在她发烧时给她买药，会甲方故意指责刁难时，毫不犹豫地选择袒护她，以至于在后来醉酒后，江青离吻上她时，陈泽野并没有躲开，而是很郑重地看着她。想清楚了吗？江青离用力地点了点头，他以为他会是例外，会成为陈泽野的偏爱。现在看来，他不过是一个笑话，彻头彻尾的笑话。江青离抓起桌上的咖啡杯，毫不留情地朝着周书义泼了过去。看清楚，这才是我泼的。然后头也不回地离开了。陈泽也望着江青离远去的背影，刚想转头追上去，身后传来声响：“陈泽野，你敢追上去试试？”周书义走了过来，此时的他身上被泼了2杯的咖啡，即便是浑身狼狈，身上的凌人傲气不减半分。陈泽野，你今天敢追出去，联姻就告吹。陈泽也从小就知道，他的婚姻不是来追求爱情的，是为了追求商业利益，所以他即便知道会伤害江青离时，也依旧会选择利益。周书义，不是说话各玩各，互不干扰的吗？周书义一声轻笑，戳了戳陈泽野的肩膀。玩一玩还是真上心了，你心里清楚。又是便利店门口，江青离买了一个冰杯，敷在被扇得发疼的右脸，一个手帕递了过来。皮肤这么嫩，小心冻伤了。江青离抬头，又是之前的那个男人。男人穿着夹克外套，许是身材比例好，简单的衣服也被他穿得很是贵气。认识一下，我叫郑铎。郑铎双手一撑，向后靠去，忍不住一声轻笑。我发现每次见到你都挺狼狈的。见江青离眼神不对，郑铎立马做出无辜状，双手一摊。别误会，我可没有嘲笑你的意思。他是个奇怪的人，江青离没有跟他多讲话，拎起拖在一旁的高跟鞋离去。身后传来郑铎的呼喊声：“江秘书，我们还会再见的。”江青离身形一愣，但很快他就反应过来郑铎说的这句话是什么意思。蛋糕店里，江青离看着坐在对面的郑铎，已经一口气吃了3块蛋糕了，而他正是二姨口中的相亲对象。眼看着郑铎就要招手上来第4块蛋糕，江青离眼疾手快开了口：“郑医生，不好意思，我目前还没有恋爱的想法，是我二姨给你造成了困扰。今天的蛋糕我请了，你想吃多少就吃多少。”郑铎的最从忙碌的空隙抽出时间来。江秘书这么大方，那我可要多吃一点了。这一小插曲似乎并没有惊起太多的波澜，郑铎也并没有出现在江青离的生活中。周一，江青离正常去上班，因为离职前有不少对接的工作，比平常忙上很多，就连中午午休的时间都一再压缩。江青离揉了揉发酸的脖子，正要躺下休息一会，陈泽野的电话打了过来。办公室里，公司的高管都在，气氛却是十分的凝重。陈总，监控显示的是江秘书最后出现在会议室里的。江青离这才知道，公司原本设定好的方案被偷了。虽然现在还不知道真凶是谁，但是监控画面里的江青离成为最大的怀疑对象。陈总，你怀疑我？陈泽也没有说话，薄唇紧闭，下颌绷紧，像一把绷直的刀。陈总，方案丢了这个不是小事，要是公司出了内鬼，以后还怎么办？既然江秘书是最后出现在会议室里的，那江秘书不放，就自证自己的清白。是啊，如果江秘书是清白的，自然也不会怕人查，就算是误会，到时候也解开了。高层左一句右一句，但唯独陈泽也没有说话。江青离掐着自己的手指，背却挺得异常的直。我没有偷，我也不会做对不起公司的事情。办公室的门又被敲响了，一名助理拿着江青离的包，直接把里面的东西都倒在了地上。陈总，江秘书的办公桌都检查过了，没有找到。听到这话，高层又不淡定了。不在办公桌上，万一放在身上了怎么办？就是，既然要查，就查彻底，总不能半途而废吧？江青离望着七嘴八舌的身影，他明白了，这时要搜他的身。再次看向同床共枕5年的陈泽野，江青离此时却只觉得陌生。
他克制着颤抖的嗓音：“你们没有搜身的权利，既然要查，那就报警，让警察来。”而下一秒，江青离就听到了陈泽野冷漠的嗓音：“托。”“是啊，江秘书，你就让我们检查一下。如果你没有偷的话，肯定不怕我们查。江秘书这么害怕，不会是真的藏了什么吧？”“江秘书，你有什么好藏着掖着的？你的身材又不是什么国家机密，我们都看过不是吗？”随即响起一阵哄笑，哄笑声如同尖刺一般扎进江青离的心里，而坐在对面的当事人却也只是保持着眉头微皱的样子。“江秘书，我相信你不会做对不起公司的事情，但是现在重要的是堵住悠悠众口。”眼眶中泪水闪烁，江青离咬了咬下唇，嗓音颤抖：“好，我脱。”众目睽睽之下，江青离脱掉了身上的衣服，在场人的目光像冰冷的毒蛇，缠绕住你的脖子，无法动弹呼吸，任由毒液蔓延全身。还有内衣内裤没脱呢，谁知道是不是藏在里面了？语气戏谑，更像是拙劣的玩弄。继续脱。陈泽野的话宣判了最后的结果。江青离咬了咬牙，将手伸向了扣子，而就在这时，门被猛地敲响了，一个同事闯了进来。“陈总，找到 U 盘了，没有丢，掉在屏幕后面的缝隙里了。”江青离不知道自己是怎么捡起地上的衣服的，只觉得手都抖得不像话，难过的想干呕。他走出办公室，听着身后传来若有似无的声音：“原来视频里的真的是江青离，看不出真骚啊。不过有一说一，这身材是真好，够顶的。他脸皮还真厚，还我被这么多人看光身体，我都不想活了。”下次问问他多少钱一夜，被玩烂的二手货也不值钱了。陈泽也走了过来，拽住了江青离的手腕：“青离，你知道的，我也没有办法那么多。”江青离猛地扯开被拽着的手腕，眼眶发红：“陈泽野，你真够狠心。”转身的瞬间，眼泪止不住的掉。5年时间，看清了一个人，不亏。陈泽野或许不是忽然之间烂掉的，而是从来都如此。是江青离盲目的崇拜给他镀上了一层虚假的光。当年江青离刚大学毕业，结果江父生了一场大病，继续用钱，江青离急得团团转。而陈泽也出现了，得知此事后，二话不说给江青离赚了50万。而这样的慷慨也让江青离生出了妄念，他以为他会成为那个不同，结果到头来自己反倒成为了笑话。江青离抹干眼泪，抬头望去，还有最后1星期。走完离职手续后，他们再也不见。这些年的修炼让江青离变成了钢筋铁骨。上2周还分外眼红的周书义，此刻他已经能做到心平气和地招待着他。江青离给周书义端来了咖啡：“周小姐，您先喝咖啡，陈总在开会，您稍等一会儿。”周书义嘴角带着笑意，接过江青离端过来的咖啡，然而下一秒转头就朝着江青离泼去：“这么烫，你要烫死我！”咖啡瞬间浸透了江青离的白色套装，液体顺着脸颊一滴一滴的滴落在地上，整个人很是狼狈。我记得上次你还泼了我咖啡，我现在泼回来，你不介意吧？周书义勾着精致的红唇笑了笑：“再给我倒一杯过来，要冰的。”江青离擦干着脸上的咖啡液体，刚想开口，身后传来陈泽野的声音：“你怎么来了？”见状，周书义立刻娇滴滴的围了上去，搂住陈泽野的手臂：“阿爷，你的秘书脾气好大啊，让他给我倒杯咖啡还不乐意了。”明眼人都能看出，现在这情况摆明了是在刁难，但陈泽野也没有说话。阿爷，你说好下午要陪我试婚纱的，结果你又要开会，既然如此，那就让你的秘书来陪我吧。江秘书怎么样？江青离当然知道周书义心里憋着坏。抱歉，周小姐，我下午还有工作要做。阿爷，陈泽野的眉头皱了起来。对了，陪他去。接下来的5个小时里，周书义完完全全在折磨江青离。烈日炎炎下，他让他在几十家甜品店之间奔跑周转；珠宝店里，他让他背着几十斤重的首饰盒，即便是双臂发软也不让放下。而到试婚鞋的时候，周书义称自己脚破皮，不想试鞋为由，让江青离试鞋。而当江青离脱下鞋子穿进婚鞋时，顿时间明白了过来，高跟鞋里放了图钉。刺痛的瞬间，江青离想抬脚，却被周书义狠狠地按住小腿，重重地往下压去。双脚传出的刺痛瞬间让江青离疼得脸色都发了白，原本白色的婚鞋也被染成了红色，而面前的周书义却是笑得甜美。疼吗？可是江秘书我还不解气，你说我们都要结婚了，你怎么还阴魂不散呢？就在江青离疼得近乎要昏过去时，店门突然被推开了。你们这是在干嘛？陈泽也不知何时站在了门口，亲眼目睹这一切。周书义脸色一变，立刻扑进他的怀里。阿爷，我脚磨破了，就让江秘书替我试婚鞋，但是没想到这婚鞋里竟然有图钉啊！江青离忍着痛将脚从高跟鞋里拿出来，整个脚底板都鲜血淋漓，
抬头对上的是陈泽野那双薄情的眼睛。没事，我会给江秘书补偿的，你人没事就行。江青离只是觉得讽刺，他死死咬着下唇，哆嗦着拔掉脚底的图钉，疼得几度要昏厥过去。最后一颗图钉拔出时，江青离已经疼得满身都是汗水。他走了过去，流着血的脚底在地上拖出一条长长的血迹，脚底是钻心的疼。赔偿就不必了，以后这种大事还请陈总另请高人，我整个秘书恐怕担待不起。江青离一瘸一拐地出了门，背影单薄而脆弱。陈泽也望着江青离的背影，心仿佛被狠狠地刺痛了一下。而就在这愣神的间隙，身后传来声响，不好了，周小姐昏倒了。医院里，江青离的伤口还在流着血，踩在高跟鞋里的脚是钻心的疼。但作为秘书，江青离还是尽职地守在陈泽野的身边。生气了？微小的情绪被陈泽野精准地捕捉到，江青离的身上总带着一股少年老成的样子，即便是跟他在一起，也鲜少流露自己真实的情感。不敢。陈总，这一拳如同打在了棉花上，但陈泽野心里有种说不上来的烦躁。医生出来了，交代陈泽野说周书义只是低血糖才昏倒的，没有大碍。病房里，陈泽也看着躺在病床上的周书义，面容平静。别装了。其实他早就看出周书义是故意的，他没有戳破，归根结底只是他觉得没必要为了一个秘书去得罪周家。你为什么总是要针对江青离？陈总这是心疼了。周书义起了身，陈总这样心软，真让我怀疑你跟我们周家联姻的决心啊。周书义站了起来，走到陈泽野的身边，细软的话音在他的耳畔响起，陈总，拿出点诚意来。知道结果后的江青离离开了医院，转身去了另外一家医院处理伤口。脱掉高跟鞋时，两只脚都已经血肉模糊，就连急症室里的护士都忍不住唏嘘了一口。双氧水倒在伤口上时，江青离疼得脸色都白了。他看着鲜血淋漓的伤口，也一同犹如自己的多年来的内心溃不成军。两只脚裹着纱布，江青离拄着拐杖，一瘸一拐地离开了医院。正在路边等车时，一辆白色的面包车突然出现在他的面前，一群黑衣人从车上下来。江青离转身就想逃跑，但是下一秒，刺鼻的乙醚味道捂住了他的鼻腔，意识逐渐昏迷消散，最后彻底失去了意识。再次醒来，江青离并不知道自己身处何处，头上套着麻袋，视线被遮挡，未知的恐惧深深缠绕着他。江青离努力克制着嗓音的平稳，我不知道你们是出于什么目的绑架的我，但是只要你们能放了我，我给你们3倍的钱。回答他的是沉默，而紧接着的下一秒，一道鞭子狠狠地抽在他的后背上，鞭子带着风，一瞬间疼得江青离整个人都痉挛了起来。他冷汗瞬间就下来了，江青离甚至能闻到后背的血腥味。你们只要放了我，我不会报警的。他又是干脆利落的一鞭子，行刑者始终沉默不语，这份沉默更让江青离感到恐惧。他整整99鞭子，行刑完成后，江青离险些要昏死过去，整个后背都已经变得血肉模糊了。遥远而切近的声音在耳畔响起，江青离听到了陈泽野的声音：周书义，我按照你说的做完了，放了他。放了。一道女声从身后响起，紧接着刺痛的盐水就浇灌在江青离的整个后背，一瞬间，江青离疼得脸色惨白，冷汗直冒，高浓度的盐水不断冲刷着伤口，空气中甚至都弥漫着血腥味。意识迷离间，江青离被抬上车，行驶一段路后车门打开，江青离就这么被扔在了荒郊野岭。此时的江青离再也没有半点力气，他摸索着身上的手机，用尽最后力气拨打了一个电话：救救我！意识的最后，江青离看到一个朝着他飞奔而来的人，会是谁？抢救室里，江青离整个后背都近乎是血肉模糊的创伤，就连护士都忍不住咂舌，但江青离却是硬生生地抗了下来，没有说一句话。伤口处理好时，他近乎都快昏死过去。他虚弱地倒在病床上，摸出一旁的手机，已经是第2天的凌晨1点，新的一天开始了。今天是他离职手续走完的最后一天。江青离不顾医生的劝阻，简单包扎后就出了院。他来到公司，还没到上班的时间，公司里没有人。江青离看着工作5年的工位，默默收拾着东西，要带走的东西不多，一个包就装满了。下电梯时，在电梯口等待着的江青离正好碰到陈泽野。见到江青离，陈泽野显然是一愣：你怎么在这里？怎么不去医院？到现在，江青离只是觉得陈泽野好笑，明明打了他99鞭子的人是他，现在倒还要装作一副满脸关心的模样。电梯口的灯光照在陈泽野的侧脸上，五官凌厉，下唇轻抿。不知为何，江青离的视线落在了他的唇上。之前江青离就听过一句话，说嘴唇薄的人总是很薄情。一开始他不相信，后来这句话在陈泽野的身上充分验证了。
5年时间，江青离从青涩变成熟，从刚入职场时的胆怯莽撞到现在已经能成为独当一面的事业女强人。而陈泽也无疑是给她懵懂无知的情感态度上了最为深刻的一课。电梯门在13楼打开，江青离的脸上浮现出职业般的标准笑容。她跨进电梯，对着门口的陈泽也：“我没事，陈总，我先走了，再见。”电梯门缓缓关闭，陈泽也看着江青离的脸一点一点缩小，最后彻底消失。不知为何，他的心里涌现出一股不安。这5年的时间，他习惯了江青离的乖巧顺从，对他言听计从，但这一次好像都不一样了。他依旧是那么乖顺听话，但却好像一切都在脱离自己的掌控。江青离快步走出公司，点开微信，将陈泽也的联系方式拉黑删除。最后，他拔掉电话卡，折断，转身干脆利落地丢进了垃圾桶。陈泽也再也不见了。在京北兜兜转转了5年，江青离在那一刻觉得很累。他买了最近的回南城的一趟航班。小时候他是由奶奶带大的，等到了初中时才跟着爸爸妈妈来京北读书。南城的发展比不上京北，甚至要真的比起来还有些破旧，但却承载着江青离的深刻的回忆。细算下来，自从奶奶离世后，他已经很久很久没有回南城了。到南城时已经是晚上11点，江青离一个人拖着行李箱回到了老家。自从奶奶去世后，家里的老房子就一直荒废着，但江青离还是一如小时候一般推开门，一贯性的喊了句：“奶奶，我回来了。”只是这一次没有人回应，房子很久没有人住，都是灰尘和蜘蛛网。江青离一个人默默收拾着，收拾完整理好床铺时已经是凌晨2点。洗去一身的疲惫后，江青离直接倒在了床上。在京北工作的几年，江青离经常会失眠，而回到家后，失眠的毛病竟然好了，一觉睡到了天亮。第二天醒来时已经接近中午，江青离去山上看了奶奶。除了每年的清明，奶奶的坟很少有人祭拜，所以杂草丛生，显得格外荒芜。而江青离就跪在坟墓前，用手一点一点除着杂草。奶奶，我好久没来看你了，你过得怎么样？爸爸妈妈都挺好的，家里也一切都好。我最近离职了，还有奶奶，我跟他分手了。江青离的心里泛着密密麻麻的酸，或者他和陈泽也之间都不适合用分手这个词，因为某种程度上来说，他们从来没有在一起过。当年江青离的奶奶曾经撞见过江青离和陈泽也，两人之间亲昵的举动很难不让一个老人多想。奶奶一个劲的追问是不是男朋友，能不能来见见他。江青离红着脸佯装嗔怪，但内心却实在有自己的小心思。他找到陈泽也，粉饰地说明了情况，但陈泽也混迹职场多年，他又怎么会看不出江青离的小心思？江青离只记得那天陈泽也脸上的笑容，薄情又风流，甚至现在细细品来还有几分嘲讽的味道。江秘书，你开什么玩笑？我为什么要去见你的奶奶？说不难过是假的，但那一刻盲目的情感让他选择将这份嘲讽转化为隐蔽的情绪。他忙，他没空，他们还没有正式在一起，却唯独忽略了最真实可能的答案。陈泽也根本就不在乎，因为不爱，所以不在乎。眼泪不自觉地流了出来，江青离擦干眼角的泪水。现在想来他还真是傻，傻得可怜，但好在及时止损，永远都不太晚。烧完最后一张纸，准备下山时，不远处突然传来一阵呼喊声。江青离顺着视线望去，才发现旁边的草堆里爬出了一个人来，手脚并用，很是狼狈。江青离俯下身，才看清了那人的面貌。郑铎。郑铎抖了抖身上的干草，尴尬笑着起身。江秘书，真巧啊。江青离不会傻到觉得这天底下真的有这要巧的时候，他下意识的反应就是郑铎在跟踪他，而郑铎立刻就反应了过来，指着不远处。我可没有跟踪你啊，我太爷也在这里。江青离没有理郑铎，他潜意识里就觉得两人之间是没有可能的，再做纠缠也是毫无意义的事情。江青离转身就走，郑铎也急急忙忙地跟了上来。你说巧不巧，我跟你认识，你奶奶和我太爷爷搞不好也认识。郑铎在身后絮絮叨叨的，而江青离走得飞快，眼看着就要下了山，身后突然传来一阵响。哎呀！江青离回头一看，才发现郑铎竟然摔了个狗啃泥。哎呦喂，哎呦喂，我要死掉了！江秘书，我要死掉了！江青离只能转身回去看，他长这么大还没见过哪个医生摔一跤还能这样的。江秘书，你奶奶跟我太爷爷可是邻居，我和你又认识，你可不能见死不救啊！郑铎嚎地鬼哭狼嚎的，江青离听得都心烦，忍着给他一巴掌的冲动。别哭了！江青离只能认栽，将郑铎拖了山。江青离是在小县城里，小县城里的人都相互认识，见到江青离拖着郑铎，一路上不知道问了多少嘴。青离，男朋友啊？起初江青离还想解释，到后面干脆都懒得解释了，但郑铎不语，一路上美滋滋的不说话。
到医院时，医生看着刚拍好的片子，以及一脸痛得像断了腿似的郑铎。骨头没伤着，筋也没有断，肌肉也没有拉伤，你一个大男人喊什么喊？你个庸医，我肯定骨头都断了。即便是郑铎说的信誓旦旦，但江清离也一眼就看出郑铎绝对在演戏。眼看着江清离头也不回的就要离开，郑铎瞬间就慌了。江秘书，你别走啊，我还是个病患。江清离转头看着跌跌撞撞跑上来的郑铎，视线下移，然后又移动他的脸上。郑医生，我如果没记错的话，你伤的是右腿吧？而就在转头的瞬间，一辆汽车擦着江清离的身侧飞驰而过。小心！郑铎一个眼疾手快，拽着江清离的手臂将他拉了过来，但与此同时，他的左手臂也被蹭破了。刚出医院还没有20分钟的郑铎又回到了医院，看着郑铎里3层外3层的包裹着严氏。江秘书，你要对我负责啊！1个小时后，郑铎出现在江清离的家里，不是要喝水，就是要吃东西，水不是烫了就是冷了，而江清离仅剩的耐心也被磨没了。卫生间在2楼，新的洗漱用品我已经放卫生间了，厨房冰箱里有水果，你饿了可以去吃。忙了一天，江清离也累了。江秘书你别走啊，江清离转头看着郑铎，有几乎无奈地叹了口气。郑铎，我想上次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们之间没有可能。作为成年人，江清离不可能不明白郑铎对他的小心思，但此刻他却已经疲于应对。原本还眼神中满是欢喜的郑铎，转眼间落寞了起来，甚至有些局促。抱歉，是我打扰你了。郑铎离开了，整个房间又瞬间变得空荡了起来。不知为何，江清离盯着郑铎的背影，就好像一条受伤的小狗。他这是伤害到他了吗？但这个念头也仅仅在江清离的脑海中存在了片刻。此时的他自己又何尝不是一身伤？5年的付出早就在不知不觉间变得千疮百孔。与此同时，京北周一工作日，陈泽也习惯在早上10点喝上一杯咖啡。看着桌上的咖啡，陈泽也拿起来喝了一口，但仅仅一口他就立刻吐了出来，味道不对，甜度不对，咖啡豆不对，萃取的时间不对。陈泽也的眉头忍不住皱了起来，他按下电话，随即离门口最近的秘书走了进来。今天的咖啡是谁做的？见老板不满，秘书忍不住局促了起来，支支吾吾。陈总，是我泡的，是哪里不对吗？陈泽也的口味挑剔极了，咖啡要深烘的牙买加蓝山咖啡豆，奶泡和咖啡的比例要4比1，甜度要3分糖，而这些细节江清离摸索了很久，才做出让陈泽也满意的咖啡，而这也成功把他的口味养刁了。江秘书呢？之前的咖啡都是江清离负责的。回想起不久前在电梯口碰到了江清离，又想到这些天发生的时候，难道是生气了？陈泽也想着，结婚后他会找机会跟江清离说明情况，如果他不愿意继续，他会给他一笔高额的补偿费，足够支撑他后半生的生活。如果他愿意，那么他们就还可以像之前一样，一切都没有发生过。算了，通知下去，下午开会。下午会议，坐在正中心的陈泽也习惯性地看向右手边的位置，右手边是江清离的位置，而现在却是空缺的。陈泽也心里没由来的感到烦躁，甚至连正在汇报的员工讲的什么都听不进去。陈总，直到第3遍，陈泽也才如梦初醒，刚才汇报的内容他是一个字都没有听进去。江秘书呢？陈泽也终于问出了心中的疑虑，从今天早上到现在，发给江清离的消息统统没有回复，就连打他的电话都是关机。江秘书他已经……而就在这时，陈泽也的手机铃声响了。阿叶，你快点来。陈泽也起身，眉头微蹙，告诉江秘书，把今天会议的内容的汇报送到我办公室。婚纱店里，周书义正在试着婚纱，透过镜子看着从不远处走来脸色很臭的陈泽也。阿叶，你说这件婚纱好看吗？进门的瞬间，陈泽也脸上不满的神情就掩盖不住。这种事情非要喊我来干嘛？你自己决定就好，我公司忙。眼看着陈泽也转身就要离去，周书义脸上堆积的笑容瞬间就冷了下来。陈泽也，下周我们就要结婚了，让你陪陪未来的老婆不过分吧？我爸要是知道你这么冷漠的态度，他会怎么想？陈泽也一早就知道自己的婚姻无关感情，只有利弊，做出这个选择时就面临一定的结果。但此刻心中却依旧只是觉得烦躁。周书义在婚纱店里试了足足有3个小时，而这3个小时里，陈泽也坐在沙发上，看着流水线一般试穿的一件又一件婚纱。一个荒唐的念头在陈泽也脑海中浮现：江清离穿上会是怎么样的？她皮肤白，肩颈线条好看，很适合穿白色抹胸。想到这的陈泽也突然就笑了，短暂的笑意后，清醒的脑海中只剩下荒唐2字。床底之间，两人抵死相缠时，陈泽也说过很多动听的情话，包括不限于要娶江清离之类的。
但是下了床后，两人没有一个人当真。试完婚纱后，周书义又将陈泽野带到了一处酒店。进门后，周书义转身进了浴室，听着响起的水声，陈泽也不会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桌上有瓶红酒，猩红的液体流入高脚杯中，陈泽也坐在沙发上，思绪混乱地喝了一杯又一杯。婚姻不是爱情，是利益的捆绑。他心中清楚，一个孩子是维系他婚姻最好的工具，即便是他和周书义日后各玩各的，依旧不会影响他们之间的婚约。浴室中的水声停了，周书义裹着浴巾赤脚走了出来，看到坐在沙发上的陈泽野后，心领神会地走了过去，拿过陈泽野手中的高脚杯，抬头将里面的红酒一饮而尽。陈总好兴致。一切动作都是那么水到渠成，熟男熟女之间不需多言。但到了最后一刻，陈泽野却突然停了下来，他看着身下的周书义，脑海中却全是挥之不去的江青离的身影，身子没他软，嗓音没他糯，就连默默承受时眼角泛起的红晕，此刻都在陈泽野的脑海中异常的清醒。抱歉，我今天不在状态。接着，陈泽野拿起沙发上的衣服，不顾及身后周书义的喊叫，升出了酒店。迎面吹来的风刺激着陈泽野的神智，他只是觉得烦躁，一摸口袋才发现没有烟。陈泽野这才想起他戒烟很久很久了，自从知道江青离不喜欢烟味时，他就下意识地去戒了烟，这变化甚至到现在他才注意到。某种程度上来说，他和江青离很合拍，而他这5年也没有再找过别的女人。陈泽也一直以为江青离就是江青离，换成任何女人都一样，睡谁不是睡，但真的到了那一刻，陈泽也才发现不是。一个更为荒唐的念头在陈泽也的脑海中浮现，如果他娶的人是江青离呢？这个荒唐的念头很快占据了他整个大脑，又扩大再扩大。鬼使神差的陈泽也拨通了江青离的电话，嘟，电话响了一遍又一遍，最后熟悉的声音响起：你好，我是江青离，现在不方便接电话。陈泽也难得回了老宅，陈父陈母见到许久未归的陈泽也很是开心，尤其是陈母忙前忙后的就要给陈泽也做好吃的，但只有陈泽也自己觉得脑子里木木的。他坐在沙发上，眼神空洞。爸妈，我不想结婚了。原本热闹的陈家瞬间变得安静了起来。陈父随手抄起桌上的玻璃杯，就要朝着陈泽也砸去，玻璃杯重重地砸在陈泽也的额头，鲜血顿时间就流了出来，耳畔是陈父近乎暴怒的声音：我看你是疯了，你别告诉我你对那个秘书上心了，你在外面怎么玩我都不管你，但只有一条，回家乖乖结婚。陈泽也的父母也是联姻的，30多年的婚姻比起恋爱，两人更像是相敬如宾的合作对象。一个念头在他心中疯狂生长，他不想这样的婚姻，他也不希望自己的孩子是这样的婚姻。身后的暴怒声不减半分，陈泽也回到了家，也不知是不是吹了风，陈泽也的头开始发胀发疼，他习惯性的摸索着药箱，翻找着药片，才发现药箱里的药都过期了。而之前江青离在他身边时，家里的药箱常用的药都是齐全的，甚至上面还会贴心的标注好使用的剂量。陈泽也一股脑儿就将药箱里的药清空，又撑着身体倒了杯热水。青离，青离，他习惯性的喊了2声，回应他的只有空荡的回音，没有声音。陈泽也自嘲的笑了笑，打开手机，才发现一早给他发去的信息到现在都没有回复，电话拨打了一遍又一遍，始终不通。陈泽也甚至想驾车冲到江青离的家里，现在就去找他，但却发现自己连他家的住址都不知道。陈泽也就这么在沙发上睡了一整夜，第二天烧退了，但喉咙却依旧是发紧的疼。他揉了揉发酸的眼睛，去了公司。经过江青离的工位时，才发现上面依旧是空的。江青离上班从来不会迟到，但这已经是第2次了。江秘书呢？一旁的员工脸上露出古怪的表情。陈总，你难道不知道吗？江秘书离职了。离职了？什么时候？陈泽也的脑海中浮现着江青离第1次跟他提出离职，他根本就没有同意。离职申请谁批的？陈泽也直接一股脑冲到了人事处。江青离离职了？人事被陈泽也突如其来的闯入吓了一跳，员工离个职，老板咱反应这么大？什么时候的事情？人事急忙调出申请。上个月江秘书的离职也都对接好了。上个月正是江青离第1次跟他提出离职的时候，陈泽也一直觉得这是个玩笑。他始终认为江青离不会离开，也不会走，但却没有江青离会走得这么干脆，这么利落。原来念念不忘的不是江青离，而是他。陈泽也直接拿着车钥匙出了门，现在他脑海中只有一个念头，找到江青离，问他为什么离职。但当汽车真正启动的那一刻，陈泽也心中只剩下茫然。他不知道江青离的家在哪里，不知道他的朋友，不知道他别的可能的联系方式，他们之间的联系少得可怜。
陈泽也脑海中突然想到了一个人，周书义，于是他一刻也不停歇地找到了周书义。陈泽也眼眶猩红，嗓音发狠，说：“是不是你逼江青离离职的？”得知江青离离职后，周书义的脸上浮现出一抹嘲讽，他笑了笑，淡定地摆开陈泽也的手指。陈泽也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你们公司的离职手续对接流程，想要离职至少提前1个月吧？那时候我可还没有见过江青离啊。陈泽也，是江青离他自己不要你了。南城，江青离收拾房间时，发现了一个之前的老箱子，打开才发现上面都是自己学生时代珍藏的物品，漫画、卡片、溜溜球，甚至还有一本同学备忘录。打开早就已经泛黄氧化的备忘录，江青离在上面看到了一个熟悉的名字，郑铎。记忆拉回，江青离想了许久，才终于在脑海中浮现一个胖胖的小男孩的身影，跟现在面前的郑铎差的不是一星半点。他们之前竟然是同学，但怎么从来没有听郑铎提起过？忙碌了一天的江青离也实在是累了，听着外面响起的雨声，逐渐进入了睡梦。第二天早上出门时，才发现郑铎竟然蜷缩在门口，缩成一团，委屈巴巴的像只小狗。你不会在我家门口睡了一晚上吧？许是听到江青离质疑的语气，郑铎的脸上瞬间流露出焦急的面色。昨天太晚了，我没地方去。江青离轻叹了一口气，看着郑铎这表情道，还真像个十恶不赦的坏人。算了，你进来吧。小狗脸上的表情瞬间转阴为晴，屁颠屁颠的就跟着江青离进了屋。而江青离终于忍不住问出了这个问题：郑铎，我们之前认识你，为什么不说？郑铎拿着毛巾擦着被雨水淋湿的头发，脸上浮现出有几分傻气的笑。现在说也不晚吗？再说我那时候那么丑，你要是想起来就不理我了怎么办？小学同学虽然已经隔了近20年，但毕竟是同学一场，加上郑铎的手臂又是因为他才受的伤，江青离于情于理都没有理由再将郑铎赶走。郑铎倒是自然熟，很快混得比自己家还要熟悉，但江青离心中却始终保持着一定的距离，冷漠疏离，在任何人试图跨过他的防线时，就会立刻戒备起来。江青离他发现自己好像很难再去进入一段感情。在南城待了没多久，江青离就回了京北。回京北的第2天，江青离就收到了郑铎的邀请他陪他去参加一个婚礼。郑铎软磨硬泡，同学情谊什么都扯上了，江青离没有法子，只能答应了下来。而到了现场，江青离这才知道这是陈泽也和周书义的婚礼。郑铎是个聪明人，等江青离反应过来想要离开时，却被郑铎一把拽住手腕。结束再走。江青离深吸了几口气，冷静了下来，逃避从来都不是解决问题的方法。婚礼很是盛大，婚礼现场的粉色玫瑰花是从法国空运过来的，新娘的珠宝是最近刚被拍下1.2亿市值的南非粉钻，整个婚礼甚至可以用奢侈来形容。23岁的江青离期待婚姻，期待一场完美且盛大的婚姻。28岁的江青离却只觉得自己心似冰镐，行将就木。婚礼进行曲响起，陈泽也看着自己手中的捧花走上台，面前的周书义笑容端庄，台下的期盼笑声不断，而陈泽也却只是麻木地听着司仪讲着宣誓。灯光闪烁间，陈泽也突然看到角落上一抹熟悉的身影，陈泽也不可置信地瞪大着眼睛，用力揉了，才确定自己没有看错人。坐在台下的人正是失联了1星期的江青离。坐在座位上的江青离注意到有一道炽热的目光落在自己的身上，他抬头，视线直直地与陈泽也相撞。只不过这一次，一贯沉着冷静的陈泽也失了理智，换了人，冷漠的人变成了江青离。而陈泽也微妙的变化也被周书义捕捉到，他顺着视线望去，一眼就看到了台下的江青离，压低着嗓音：“陈泽也，你别忘了自己在干什么。”陈泽也的眼尾微微上挑，总是带着一股风流又薄情的味道。江青离看着陈泽也的眼神，竟然看出了几分深情的味道，仿佛他下一刻就冲过来一般。而下一秒，视线一开，江青离看着他们宣誓、接吻，一切都是那么自然且幸福。掌声响起时，江青离贴向郑铎的一侧：“就是为了让我看场好戏的吗？”郑铎嗓音中发出轻笑：“没有，今天单纯来带江秘书蹭饭的。”江青离不是傻子，他当然明白郑铎将他带来这里的目的，但郑铎似乎并不了解他。江青离也笑了，熠熠生辉的灯光下，笑容带着几分洒脱。郑医生，我这人有个优点，就是从来不吃回头草。晚宴开始了，陈泽也和周书义作为新人敬了一轮的酒，很快就轮到了江青离在的这组。周书义一早就发现，自从江青离出现的那一刻起，陈泽也的视线就始终落在他的身上。于是周书义抢先一步开了口：“看来阿野还真是个好老板了，江秘书离职了都要特地赶来祝贺呢。”江青离起身，露出职业化的笑容：“陈总是个好老板，周小姐祝贺你和陈总，
祝你们百年好合。说着，江青离举起酒杯，猩红的液体划过喉咙，一仰而尽。江秘书，这是你男朋友吗？交往多久了？好事将近的时候记得要通知我和阿叶啊，到时候一定给你们包一个大大的红包。这一桌上有不少认识江青离的，也有认识郑铎的，左一句右一言的说着两人般配。两人郎才女貌，个子又高，长得又好看，以后生出来的孩子肯定也好看，越看越般配。小江啊，你跟小郑是同岁吧？你说这不是巧了不是，就说明你们两个是命里注定的缘分。两人在一起多久了？都老大不小了，可以考虑定下来了。在场的人都笑得开怀，只有陈泽野的眼神阴得吓人。下一秒，陈泽野重重地撂下手中的杯子，一把拽住江青离的手腕，连拖带拽。跟我走。这一幕吸引了在场所有人的注意，江青离一路挣扎，但却偏偏陈泽野力气大地吓人。陈泽野，你弄疼我了，你放手，放手！江青离一路跌跌撞撞，然后被陈泽野拽着手腕，直接丢进了车里。还没来得及起身，高大的身躯压了上来，陈泽也扣着江青离的下巴，语气是隐藏不住的愤怒。跟他分手。相较于陈泽野的愤怒，江青离显得十分平静，他笑了。陈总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今天是你大婚的日子，你抛下新娘跟一个前秘书拉拉扯扯。陈泽野，我们之间早就已经结束了，我现在既不是你的床伴，又不是你的秘书，你有什么资格命令我？